在旧机场露天举办的香港巨蛋音乐节，昨天在风雨中如期举行，吸引数以千计的歌迷前来捧场。香港本土乐队 Mr. 为音乐会打响头炮，高歌一曲 Beyond 的《光辉岁月》，激动人心。终于自由残留的脆弱，迎接光辉岁月，风雨中抱紧自由。韩流喜港，魅力难挡。韩国五人女子组合 FX 献唱大热歌曲《Hot Summer》，清凉爽快的夏日节奏，放飞歌迷的心。Super Junior M 成员之一的亨利，除了秀自弹自唱的功夫外，跳出团体光环，献唱首张迷你专辑 Trap 的主打歌，个人魅力赢得台下粉丝热情高涨。去年才出道的组合 XO 一曲365掀起全场高潮，演唱完毕，歌迷们都显得依依不舍。轮到韩国人气组合 SHINee 上台献唱时，却遇上片刻暴风雨，但屋主他们敬业演出，就算身体被雨湿透，也施展浑身解数表演，令台下歌迷心疼不已。压轴出场的宝儿更因与世见争增加演出难度，所幸武艺精湛的他依旧倾力演出，粉丝也忘情为偶像尖叫打气。你的太阳也感动，放更远地用你我